找什么？他那边那个互动是做什么的？但是它有那个维特为人，然后你可以看你的比例好不好？哦，那你扫完之后比例如何？我觉得他不觉得我这么矮，他给你100分哦，他给我99.3。那你就有点信心吧。他说你99.3，你就99.3啊。